就那个时候他还能上班吗？利拉拉上班啊，家里有孩子还要生存，那是30多年发60%，八几年发60%工资，奖金也没有。你说你利拉拉上班哪来的奖金啊？是不是他自己发的工资还不够他自己看病的呢？是不是？那后来就这个甲亢的病再往下发展会怎么样？感染了咱不知道啊，现在明白了，现在通过看病明白了，这人的白血球如果低于3000，电视机前的观众也记住这句话，这个病人白血球低于3000，就极容易你的免疫力低下到一定程度了，3000是底线，你有什么过敏一下玩完。那他当时又出现什么问题了呢？染头啊，那不是到岁数了吗，身体又有病啊，汽车公司有承包搭奔，他是没票的，你一脑袋白发又病歪歪又这么大岁数，谁跟你搭奔啊？是不是自个儿得染染头啊，别让那最起码身体不好你得别让一脑袋白发啊，让人家司机讨厌啊。所以说他自己染一染就过敏了，那阵无知啊，不知道皮肤出现问题了是吧，脸就跟那烧伤似的。哦，就脸开始烧伤。最后确诊是怎么回事？最后协和给确诊了皮肌炎。皮肌炎又是个什么病啊？这叫不治之症吧，皮肌炎。就这个病再往下发展会怎么样呢？就是肌无力啊。哦，肌无力，那就真的完全不能自理了，最后是吧？对啊，你的确就这么往下发展。对啊，最后这一年多不是就是我抱给洗澡，我抱完了又吃流食，牛奶啊面包给搓碎了。怎么要吃流食啊？他没有牙了，他牙全腐蚀了，喝药吃药身体弱萎缩，要打成很细的糊糊是吗？对，最后就是他那个粉碎机吧，我们早买的不太好使，后来我给他在那儿买了一个也没使上，给我送来也没使上。嗯，现在跟着封着箱。所以基本上这40年的婚姻您得照顾了他36年是不是？对，孩子也是您养，老婆也得您照顾，还得工作养家。不过我们爱人非常好，非常好的一个女人，你知道吧，性格好，让着我，你知道吗，我们是男耕女织，他干不了别的，他织毛线，你看我们家到处全是毛线，他给孩子做衣服，他也付出他的劳动力，不是我一人。所以他走您心里还是挺难受的是吧，尽管是照顾了他，他哭了难受难受。来，得谢谢谢，坐坐坐。我跟您说吧，我也是一个铁汉子，是刚明的铁汉子，多难呀，真的特别理解您。我在外头说，人也命也，知道吧，人不能跟命争，你既然遇见这事了就安心处理，踏踏实实处理，不要朝三暮四的。您真的没有抱怨过？没有，无怨无悔，我们是不离不弃，不对无患，40年婚姻。人生吧会遇到很多种那个波折，像我母亲去世我都哭晕过去了，你如果说你不自己走出来，别人拉出来你，我很难受的。谈起我们家事来我很难受的。他走了多少时候了？我呀不是人，我不是人，真的不是人。怎么了又？他半年我就被问他抛选择来了，使人激动，真的是激动。谁激您了？前日子交一朋友吧，人家给我说一个，我想早日脱单，是不是？走出这个痛苦，一人在家确实确实的想起往事来，心里头承受不了。谁激的您啊，让您来选择了？自己，我是本来好心劝人家，没想让我一报名吧，别老说你也是单身，你干嘛？那你就来呗，是不是？那我就露面吧。其实陪伴了那么多年，您已经尽了您应尽的所有的努力。其实我觉得，您的老伴也希望您能够再是，他是希望再能过上幸福的生活。他是希望我再干嘛？所以我觉得您不要在心里边有这样的沉重的想法。我觉得迈出这一步，才是对他最好的告别。
他临走的时候跟您说过什么没？有没有说让您再找一个？他早就说过，我拖累你这么多年，不离不弃，你是个好人。等我走了，你过你的日子，不应该找一个？是吧？他其实心里自己也有数，对不对？你看我爱人走也是，我在家就我自己，因为女儿在那边在马连道住，他们也不跟我一起住，我一直天天就喝酒，然后哭，哭了三天三夜，喝三天三夜酒，后来也好。